13件，日本牛人发明的迷你电器，不买2件叫你爸爸。第13件，这种可以录像的眼镜你肯定没有见过，平时不仅可以当一个遮阳镜来使用，它的镜头上自带了2个高清镜头，可以把你看到的一切事物记录下来，不管你是用来直播拍视频，还是骑车的时候当做行车记录仪，都非常的方便。第12件，只需要把这个小东西装在家里的马桶上，普通马桶就会秒变智能马桶，安装也特别的简单，自带 3M 胶，直接粘在上面就可以，这样每次上完厕所它就会自动冲水，再也不用担心忘记冲水或者是用手按压了，非常的方便使用。第11件，这就是大家都梦寐以求的代步神器喽，亮眼的夕阳红开出去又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靠背座椅折叠后秒变拉杆箱，行李箱大小的它方便携带，听说满电能跑25公里，飞机高铁都能携带。第10件，夏天到了，蚊子越来越多，可以看一下我们这款节能环保灭蚊器，插在家里任何一个插座上就可以使用，它发出蓝色的光吸引蚊子过来，自投罗网，100平米的房子装一个就可以了，而且功率非常低，一年也用不上几度电。第9件，平时你们在家呀，想修个家具家电，你比如说这个坏了的电饭锅呀，你用这种普通的电笔去对的时候，你看啥反应它都没有，因为你用它呀只能去测个火线，你还看不清楚，再看看现在这种高科技的自发亮智能测电笔啊，同样是火线，人家就是红绿灯一起亮，特别的清楚，而且它零线和地线居然也可以测呀，如果是通的呀就会亮绿灯，如果不通呀就什么灯都不亮。第8件，现在出门谁还带这种一次性打火机，一点都不上档次，而且夏天装到身上特别危险，容易爆炸，都扔了吧，现在大家都用这种最新款高级打火机，它摔不坏砸不烂，用一辈子也不会坏掉，只要轻轻滑动就可以点火，以后出门再也不用带打火机了，它不用气也不用油，用充电器就可以为它充电，充一次电可以使用6个月以上，特别的高端大气上档次，用它在朋友面前点烟也特别的有面子。第7件，这个只有饼干大小的钥匙扣手电，每个人都需要备上一个，走夜路用它再合适不过，而且它的照明效果完全不输手机，遇到紧急时刻一键切换闪爆模式，安全感爆棚，停电时当应急光源也非常好，无论在户外还是家里备上一个安全感满满呀。第5件，看人要是聪明起来比人都聪明，发明了这种小风扇，插到 USB 孔上，打开开关就能显示当前的时间和温度，而且是一个真实会走的时钟，吹风的角度还可任意调节，扇叶都是软硅胶的设计，非常的柔软，不用担心伤到人，还能一边吹风一边看时间，户外在车上充电宝上电脑上都可以用，晚上还能当做一个小夜灯，好看又实用。第4件，家里有房子的以后不用在房间内装灯了，这种是非常漂亮的包角感应灯，厨房卧室卫生间都可以装一个，晚上有人经过就能自动亮，人走后自动灭。3件，第2件，以后咱们随时随地都可以洗澡了，不管你走到哪，你想要冲冲洗洗，可以带上这款便携式的洗澡工具，只需一桶水就可以洗出淋浴的感觉，而且花洒可以3档调节，电压是直流的也安全，冲洗浇花都是非常的方便。第1件，就这样往鱼池里一放，咱们自己在家就可以欣赏喷泉了，这是一个多功能的鱼池造景喷泉，可以根据鱼池的大小调节喷泉大小以及高度，还可以更换咱们自带的这种喷泉头，这样你的鱼池里也不需要制氧机了，鱼儿也不会缺氧了。